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我是 Felicia。 如果你是第一次观看我们频道的朋友，欢迎你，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打开小铃铛就能够收到我们更新的通知啦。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欢迎点击信息栏中的链接来赞助我们，为我们买一杯咖啡。今天的节目依旧是由神奇传播赞助播出。如果有各位想要与我们进行合作，不管是邀请我们做你的节目嘉宾，或者是进行商业合作，也都欢迎来联络我们的邮箱。好，那么今天就开始我们的节目。自从拜登开始了强制疫苗令之后，有不少的企业纷纷开始遵循，也有不少的企业直接表态说这个命令根本就是违反宪法的，我们不会遵守这样一个违宪的条款。那拜登更是直接的在讲话中多次的表明态度，说现在最严重的事情就是还有人不打疫苗，这些不打疫苗的人就是一个最严重的大流行病。没错，他把你我这些没有打疫苗的人比喻成是流行病。The first part of the plan is to vaccinate the unvaccinated. This is a pandemic of the unvaccinated, not anything else right now. And the Labor Department is working on an emergency rule to require all employers with 100 or more workers to ensure their workers are fully vaccinated and regularly tested. And, it's going to take a little bit for them to put those requirements in place under the law. We're also going to require nearly all healthcare workers to get vaccinated. In addition to that, if you seek care at a health facility, it seems to me you should be certain the people are treating you, are vaccinated. And that's what we're doing, period.政府的工作人员、拥有100名员工以上的公司以及医护人员是目前现阶段政府的重点监督对象。加州 Riverside 县的警长 Chad Bianco 发表官方声明，说他不会强制他们警察局的员工接种疫苗。政府没有能力，也没有任何的权利去强制一个人做出健康选择。作为警长，他有义务保护人民的自由。在他发表的这一篇声明的结尾，他在这里说道，现在这个时候就是我们的政府和政客应该要认识到他们存在的唯一原因，就是因为我们人民组成了政府，目的是为了保护每个人的人身自由和在法律下不被政府侵害的个人自由。但是现在政府出台了这样违宪的法律，我们的自由有没有得到保障？有一位护士在新冠疫情最严重的时候一直都奋战在最前线，但是现在突然莫名其妙地得到通知，告诉他你不用再来上班了。什么原因？因为没有打疫苗。Are we terminated? Is that what you said? No. Eddie, you said we're terminated? Pardon? Did you say that we were terminated? Your access has been denied. Are we terminated? And yes, you, ma'am, you are. So you're firing effective us? Effective 9-1. You are off payroll effective 9-1. Are you firing us? I will not answer your specific questions. I have told you what I'm going to do. But I have not quit. So am I being fired? You are being terminated.Hello. Hi. How are you? Hey, Allie. Hey. So, what are you trying to do? Are you trying to get logged on to a computer, or? I was going to pick up some shifts and stuff. I just stopped to talk to her. So, you do not work here anymore. Sarah Beth had this conversation with you in detail. You talked to HR yesterday. I did not quit, and I was not fired. There's no other option. There are only two options. I have not quit.And I have not received a termination letter. You're going to have to leave. We need your badge and we need you to leave. No. Under what? On what grounds? We do not want this to get ugly. On what grounds do you have? We're going to ask that you do the right thing and you leave right now. No, you guys chose not to do the right thing by not giving us a choice. Who are you working? You're here. I am here. Okay. I was not able to clock in this morning. She didn't get the vaccine either. And you didn't do the vaccine either? No, sir. Okay. Right. And I was not terminated. I did not quit. You guys keep saying we chose, but you gave us no choice. There was no choice. You guys took it away. I'm the director of security, and under my authority, I need both your ID badges. I need right my now. Termination letter. I need your ID badges right now. This doesn't have to go this way. You can cooperate or you cannot.
You don't have any grounds to say that. I do that. Have grounds. No, you don't. You're videoing right now. I am. She is. I am. Because you guys have no grounds to do this. You're saying do the right thing, so you know I'm in the right. I'm asking you have no legal in a professional manner. I'm not, though. I will not leave in a professional manner. You don't have my permission to record. I'm going to press. Can work through a whole pandemic with no vaccine. Brave. God will forgive me. Because I'm being forced to do this. 这些在最艰难的时刻帮助过我们的人，在大家都最害怕这个病毒的时候，每一天顶着压力和恐惧在一线抢救病人的人，现在就因为不要打疫苗被逼着让你拿包走人，甚至一句明白话也不和你讲，我要你走你就赶紧走吧。美国是这样对待这些为我们付出过辛苦努力的人吗？昨天 ABC 电视台在 Facebook 上面发布了一则消息，他们电视台想要做一个栏目，正在寻找一些没有打疫苗而去世的人的例子，如果愿意上电视分享这样的经历，就要和他们电视台联系，那电视台呢就会去找他们来采访。当然这个我们很清楚的可以看到，这个明面上呢就是想做一个很温馨又伤感的节目，在节目的结尾就一定会告诉你说赶紧去打疫苗吧，你看看不打疫苗就是这样的下场。本来呢他们是要征集没有打疫苗染病去世的例子，但是在这一条脸书的发布文下面，评论区却成了大型的翻车现场，几乎是清一色的评论全部都是说打了疫苗出事了。我把链接放在下面的信息栏里面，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自己去看一看，我在这里就随便挑两个留言给大家读一读。第一个留言是这样说的，我父母的邻居打完疫苗第二天早上一起床突然就完全聋了，他的医生告诉他这是疫苗导致的，如果要是几个礼拜之内他的听力还没回来的话，那么他基本上就是永久的失去了听力，现在他已经永远聋了。第二个留言是这么说的，我的妈妈在打了辉瑞疫苗的第二针10天以后就去世了，在打完的第二天她就不能够正常的吞咽和讲话，去了医院之后就再也没有醒来。打疫苗之前是完全健康的一个人，但是仅仅在10天之内就走了。在这个评论下面太多太多都是这样的例子，让人看了之后感觉好伤心，我就不读了。这样的翻车现场是对所有人的一个嘲笑，是对我们现在的疫苗的 mandate 这个制度的一个嘲笑，因为政府告诉你你没有选择的权利，你不打这样的疫苗你就会失去工作，你的选择只有两种，打疫苗要不然就离开你的工作岗位。什么叫自由？打疫苗这件事儿叫自由吗？觉醒才叫自由。你要觉醒，学校的老师要教你的小孩要觉醒，现在学校里的老师非常大一部分都是自己亲身参与在各个觉醒的活动当中，并且他们认为这样的思想太好了。美国就是一个种族主义的国家，所以我们要教小孩用肤色来区分人。美国就是一个不包容的国家，变性同性其实都跟正常的双性恋都一样，都是爱。我们要让小孩来讨论这些东西，要在他们小小年纪的脑袋里面就要让他们有这样平等的意识。这样下去我们社会才能越来越进步，美国才能变得越来越包容。你到底知不知道你的小孩在学校都接受什么样的教育啊？ My friends, it is June, which means it's Pride Month. That is a month that we celebrate all the incredible people who are members of the LGBTQIA+ community. We're going to learn about what you can do as an ally to help support those members as well.Pride is a celebration. It is a month-long time for us to remember all of the incredible people who have made an impact on the world who are members of the LGBTQIA+ community. They're fourth graders, but I speak pretty candidly with them, and they're really good at talking about race at this point. And what I want to do is role play. I want to role play situations that happen on the playground, in their living room, where racism comes up, and I want to role play them being a disruptor in that moment. As we develop curriculum and have conversations with our students, equity and anti-racism need to be in the forefronts of our minds, as well as giving our kids the means to gather factual information and form their own opinion. I want them to form their own educated opinions. What I'm doing is challenging a broken system and hopefully laying the groundwork for progress and justice.
Let's discuss something because it needs to continue to be talked about. You don't think white supremacy and white privilege exists? Check yourself. That's all. Evil people.我不知道你看完之后是什么反应，但是我真的很难控制我的脸不纠结在一起。以上我们看到的这些人全部都是老师，而且教的都是小学生。小学在教这些，高中在教什么呢？在俄亥俄州的 Hudson 高中，写作班的学生收到了一本老师发下来的写作指导书。这本书里的内容让人看完真的是完全无语。世界上有那么多的东西可以作为写作文的题材，非得要写这本书里提到的这些吗？这本书的名字叫做《642件值得写的事儿》，书里面就建议你可以写的题材有，比如说，写一个你不会给你妈妈看的性爱场景。再来一个，想象你被捉奸在床，你要怎么跟你的配偶解释？为了一个发生了性丑闻的牧师写一篇讲道，描述你第一次的性经验，用动词来描述你最喜欢的男性器官。这都是这本书里面建议这些未成年人去写作文的一个题目。这本书里的内容实在都太夸张了，我撕破了脸皮才好意思念这么几个。所以这本书呢，是发给了未成年的上高中的孩子，最多最多也就是个16、7岁左右。那这件事呢，被一个学生的妈妈发现了之后，她看了这本书以后，觉得实在是忍无可忍，于是就到了当地的校董会。而这件事情不仅仅引起了家长们的公愤，也引起了市长的注意。这位市长在校董会的会议上就告诉他们，你们这已经是属于在课堂上传播儿童色情内容，要不然你们就自己主动辞职，要不然你们就等着上法庭吧。 Members of the board, my name is Craig Schubert. I'm the mayor of this city. It has come to my attention that your educators are distributing essentially what is child pornography in the classroom. I've spoken to a judge this evening. She's already confirmed that. So I'm going to give you a simple choice. You either choose to resign from this board of education.Or you will be charged. Thank you. 这是一场没有硝烟的战争，但是这场战争必须得打，不得不打。这个是完完全全关乎于孩子的未来，关乎美国的未来。今年的 Met Gala 在9月13号那天举行。啥叫 Met Gala？ 这就是一个1948年成立的一个时尚界的奥斯卡，是纽约大都会艺术博物馆举办的年度慈善晚宴活动。各路大牌明星齐聚一堂，大家都会穿戴奇装异服去那里走秀，门票就要3万块钱。而今年的秀却带来了一丝非常奇怪的味道，我们之前曾经有报道过的，如果大家还记得哈，这一个明星叫 Little Nas X， 他就是当时用人血做了666双撒旦鞋来卖的那个歌手。他这次在 Met Gala 上面穿了好几层的衣服，刚一入场，几个人就帮他脱着大外套的下摆，脱了之后里面还穿了一个类似于黄金甲壳虫的一套衣服，再一脱里面又一套。那 Kim Kardashian 也来了，穿了一个巨型的丝袜把自己包起来，全身都黑的，连脸都没有露。 Frank Ocean 抱着一个 creepy 的机器娃娃来走红毯。这场秀呢，其实最让人关注的还不是这些明星，是谁呢？ AOC 也来了。对，就是那个经常说谎还被人发现的 AOC， 她穿了一条露肩的长裙，裙子上面赫然地写着几个大字 Tax the rich， 收富人的税。这场秀逐渐地变得政治化起来，政治意味非常的浓厚。模特 Kara 穿的衣服上面写着，这是什么意思呢？我实在是不好意思讲，如果大家要是想要了解可以去 Google 一下，这个意味是非常非常的恶心啊，跟父权主义有关系。那么美国国家队女足的队长也这一次出现了在这个秀场上面，她叫做 Megan Rapinoe。 她这一次出场呢，拿的手包上面写着 In gay we trust， 这个一听就很明显啊，是从 In God we trust 改来的。她认为这个是一个潮流，这是一个时尚，
作为一个美国人，不再信仰上帝，而是信仰同性恋，是一件追赶潮流的事情。这种文化在影响着我们，影响着那一些追求时尚的年轻人和孩子。他们不知道 In God We Trust 代表的意义是什么。为什么移民到美国变成一个浪潮？我们背井离乡来到这片完全陌生的土地，这里到底有什么吸引我们？是美国人比较聪明吗？美国人天生就比别的种族正直吗？所以在美国就生活比较好吗？还是因为美国人都比较傻，愿意开放福利，照顾那些需要帮忙的人？这些是我们移民来美国的原因吗？美国之所以吸引千万人来到这里，就是因为这里是一片以圣经为根基而建国的国家。你可以不是基督徒，你可以说你从来没有读过圣经，但是任何一个人都没有办法否认美国和上帝之间的关系。正是有了这样的关系，正是有这样的盼望，人人才会向往这一片自由之地，勇者之家。 In God We Trust 是每一个居住在美国的人都应该去了解的事实，因为在政府的权力之上有一个更大的权柄，无人能超越的权柄在保护着我们。圣经是一本历史书，是一本预言书，正义和真理全部都在这本书里，你在别的地方找不到。这是创造天地的上帝给我们写的话语。这一本书超越时间和空间的限制，超越种族语言的限制，超越知识能力的限制，是适合所有人都去阅读的一本书。因为我们都是被神所创造，我们的灵都是来自于他。在现在这个时代，一切的事情都在往世界，往撒旦的方向倾倒的时候，不要害怕，也不要灰心。开国元勋乔治华盛顿曾经说过，全能的上帝，我们真诚的祈祷，你将把美国放在你神圣的保护下。只要我们寻求神的帮助，神就一定会帮助我们。申命记20:3-4说道，你们今日将要与仇敌征战，不要胆怯，不要惧怕战惊，也不要因他们惊恐，因为耶和华你们的神与你们同去，要为你们与仇敌征战，拯救你们。在这里鼓励，如果您从来都没有看过圣经，你也从来都没有去过教会，鼓励您，也邀请您来认识神。这一位神早就已经用永远的爱来爱你了，你需要做的只是接受他对你的爱和祝福，还有永生的盼望。好，那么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今天的看看留言吧。今天第一条留言，这个观众是 King King Lin， 他在这里说，他说共和党也发动坐票，以毒攻毒，让整个选举信用机制崩溃，从而定下更严的机制。我们如果用敌人的方法去攻击敌人的话，那我们就变得跟敌人一样，这是第一个。而且我感觉玩不过他们，知道吗？我觉得我们还有羞耻心，我们没办法做成那个样子吧，我觉得。而且我说真的，这一次的投票，我不觉得完全是选举舞弊。而且我觉得我相信如果说你住加州的话，你可以非常的感觉得到，加州其实就是一个很蓝很蓝很蓝的州。那么要改变的其实是文化，不然这一次的这个选举，其实你看那个数据的话，跟民调是差不多的，不管在政策上面还是怎样。对，所以其实你说有没有舞弊，一定有，但是不是超大规模的，不是。Yeah. 就是你去问，你就会发现其实真的大部分加州人他们都不太希望 Newsom 被 recall， 所以这就是一个比选举舞弊更可怕的事情。好，第二个问题是由中华民国国民，哦，我好喜欢这个人啊，对不对？这已经对、yeah. 他说有2亿人打过疫苗，那不就是2/3人了？但之前看的数据是不到一半吧。1月6号是恐怖分子，那零元购是平民，暴徒合一好熟悉，跟对面的大统一一样，免费的最珍贵，比如自由。面对像打土豪分田地，最后谁有田地了？没有，土地全是共产党的。有感觉民主党等于共产党。我觉得这个人说的非常非常的好，我觉得他说的这个他的比喻也是非常非常棒的。
各位要知道，就是民主党在做的事情其实就是跟共产党一样，要我们彼此吞噬，然后彼此讨厌，彼此攻击，然后他们来当我们的救世主，其实就是这个样子的。那其实很多相信阴谋论的右派的想法其实也是这个样子的，我们要攻击这个，我们要攻击这个，只要我们互相攻击了之后呢，就会有一个救世主出现来解救这一切。那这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 antichrist 的一个想法，打土豪分田地，最后谁有田地了，真的就是这个样子。是你说共产不是说你有自由，然后你可以去做你自己的人生或是怎样，你是把你所有的东西全部都给了国家，这个才是真正的共产主义。共产主义不是说政府会帮人民做事，共产主义是你做到死，然后政府拿所有你的工作的成果。好，我们来看下一个留言哈。这个朋友说，不是早说了吗，选到死都不会赢，但你们明知会诈选，但你们什么也不能做，也不会去做，就只能乖乖接受啊，不然要怎样嘞？对于这个留言我是非常非常感同身受，而且我其实 很像在嘲笑我们，但其实他说的是事实，我们真的什么都不能做。目前你说的去 我们要做的事情真的就是要改变这个文化，出去真的是要传福音。 你的朋友然后你的家人，你的邻居，当他们说、哦、我支持纽森，我支持堕胎，堕胎有什么什么什么的，对，然后我支持这些左派的想法，我支持全民健保，我支持政府掌控这些东西，我支持 mask mandate， 我支持政府来叫我们去做这些东西的时候，你要起来跟他说你的想法是错误的，你的想法是这样。其实政府想要做的事情是什么？政府就是想要我们彼此攻击。你这个东西你一定要说出来，而且你要勇敢的说出来。你如果不说出来的话，你就真的什么都不能做，然后你就真的什么都完全放弃了你的发声权。现在加州的情况就是一党独大，这个民主党掌控了国会，掌控了州议会，掌控了州长，然后掌控了 Supreme Court 最高法院，真的说什么都没有任何的益处。 Critical Race Theory 也是投票出来说不要啊，还是照样继续教性解放，然后这些东西同婚这些东西都说不要啊，但是他们要过就是过。所以说这个就是政府掌控你们人生的一个最大的危机。我觉得透过这个人的留言，你真的可以想想看，你要做的事情是要基层上面的改变，而不是找一个领导人来改变你的人生。对，而且虽然我们经常说我们要从我们自己身边做起啊，很难，大家都知道很难。你知道给一个人传福音也很难，你知道给一个信了主的基督徒你去改变他的想法难上加难，但是这些事我们要不要去做？我们要去做。被骂的话要不要去做？要去做。为什么？因为这个才能达到真正的反转。没有任何一个救世主从天而降，你不管你是相信 Q 也好，或者你相信川普明天就能回来也好，等等等等， No， 不会有改变。下面的人都是这个样子，不会有改变，早晚一天会被烂掉，只不过这个烂掉是早点烂还是晚点烂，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虽然这个东西很难，要不要做？要去做。虽然很棘手，你会看这个世界上人一个一个的去做，一定要去做，一定要动员起来。 Q 告诉你说等着，不要动，有计划。这个计划就是每个人走出你的家门，真的去踏踏实实去做这些东西，你就会看到变化。如果你听他的，你就一直等着，你就一直等着，你等到敌基督来的那天，不会有任何的变化，得救的人数不会有增多，我们到最后进了天堂，得到的奖赏也不会变多。真的就是这个样子。我觉得真的要改变这个 mindset， 你要为你自己的东西负责，你要为你自己的人生负责，你不要靠一个救世主在这个地方。当然我们每一个人都依靠耶稣，我们是要靠耶稣，我们才有这个信心去做这些正确的事情，而不是说一个人造出来的一个目标。你相信 Q， 相信川普，我相信阴谋论。好多人在那边讨论，在那边说什么你不相信阴谋论吗，然后这边笑说啊、哦，你看大选这个样子了，就跟你说阴谋论，你不是不相信阴谋论吗？这个话题开始之前，就是对你来讲到底什么是阴谋论？很多人在讲这个问题之前，他分不清什么是阴谋论，真的假的不知道。嗯，你只是相信一个理念，就是 Q 说的都对，然后川普回来一切都能解决。我告诉你没有这种事，绝对没有这种事在世界上。对啊，我们要从草根做起，我们要把自己的行为还有各方面还有我们的思想要正确，然后要把这些正确的价值观传达出去。所以大家如果说
那个的想要的话，如果说你很害怕传福音的话，欢迎传我们的影片给别人看。对，别人骂的话骂我们，对不对？嗯、我们不怕骂，我们脸皮厚，我们也不怕说。对，我不要脸。对，所以就是抓紧时间，然后去做这些事情，千万不能在这种时候躺平。别人告诉你躺平，我告诉你，谁要告诉你说啥也不要做，你就等着，你看他的目的是什么。千万不要相信那些东西，一定要从自己做起。虽然好像这些话讲太多了，已经变成一个像喊口号一样的东西，说啊我们要做我们要做，不要变成喊口号，真的要去做。也欢迎大家，如果要是说你再给别人解释一些问题哈，比如说那个你要是去跟人家讲这些东西，然后人家开始跟你抵背，如果要是有些问题搞不定，欢迎留言给我们，欢迎给我们的 email 发信息哈，我们可以出一些这样的课程。因为你知道，其实在那个保守派这边还是蛮多人搞不清楚这些到底是什么，然后到底要站什么样的立场针对一些问题。对，然后你常听到什么哦，你都不啊，我们要持中啊，不要走太偏啊，对，不管是左还是右，然后还说那个不要信神信的那么死啊，你信神那么死你就进到另一个极端里面，没有这种事啊。对，所以就是说如果大家要是有什么问题，或者是你对针对一些问题你搞不清楚这个立场到底是怎么，然后为什么我们要 take 这个立场，原因是什么，大家如果搞不清楚任何的问题，欢迎来问我们，我们会制作影片给大家详细的分析说到底是为什么。在下面留言也好，或者给我们的信箱发邮件也好，我们这个时候是真的得做一点实事，然后欢迎大家出去传福音。如果你有信主的家人还是左派，或者还是不明白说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要那样，一定要去跟他们讲，扭转他们的思想，这个才是成功的关键。好，非常感谢大家收看啊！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是还是来我们今天的轻松一下，我们给大家看看我们这个传福音最棒最棒的小短片，我觉得真的太有意思了。大家有没有每天都看？反正我每天剪片子的时候看一下，我就觉得好好看哦。希望他们能够快点快马加鞭的再多出几集，让我们大家看一看哈。那接下来呢，就大家一起来看我们神奇传播提供的小短片。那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里，我是弗丽莎，我是伊森，那我们就下次再见了，拜拜。在火龙果宇航科技公司的餐厅，公司新聘请的科技顾问方博士看见董事长的司机小李一脸难过的样子，就上前关心他。诶，小李啊，怎么了？看你一脸闷闷不乐的样子。方博士您好，没什么大事，只是今天在接董事长来公司的途中，和董事长又聊起了信仰的问题。下车前啊，董事长丢下了一句，我们学科学的是没有几个信上帝的，小李啊，这个你是不会了解的。我是真的不知道，科学家要信上帝很难吗？关于这个问题，我倒是可以提供一些相关的资讯。这样吧，待会儿反正你要开车带我们去世贸中心开会，在车上我们再聊聊这个话题好了。请问方博士，科学家中间有没有信上帝的？近代物理学之父牛顿，实验物理学之父伽利略，近代天文学之父克普勒，美国探月计划的先驱加斯特罗等等，这些都是基督徒，就连爱因斯坦他也承认他是个有神论者。嘿，方博士，这些都是18、19世纪的西方科学家，我相信在现代学科学的当中，你应该认不得几个信上帝的吧。我有个朋友是机械人博士黄家生，他曾任职于 NASA 休斯顿太空中心，他有次告诉我说，我在太空中心工作哈，休斯顿太空中心工作，休斯顿太空中心我的同事当中，我说大概2/3礼拜天都去上做礼拜了。我那条街哈，我住家，然后他开车到我上班的太空中心那条短短的那条路里面，在1.5英里吧哈，那边8间教堂啊。还有位朋友是 DNA 专家顾之杰博士，他是美国国家卫生院 NIH 的学者，美国国家卫生院的院长。NIH 的这个 director， OK， 叫 Francis Cohen， OK， 他也是人类基因计划的其中的一个教授，他就是一个基督徒，他还专门为了人类基因计划跟信仰，跟进化论写过一本书。哦，嘿，方博士，你应该不会自己也信上帝吧？您说对了，董事长，我正是一位信耶稣的基督徒。哎呦我的妈，这不又多了一个，看来信耶稣的科学家还真不少。